那关于中美关系的复杂性，咱们上期视频说的比较笼统，那很多网友提出很多问题，说搞来搞去说什么藕断丝连，说什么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。那老鹰发动科技战，可能是咱们对科技领域有所需求。那老鹰他对我们有什么需求呢？他有什么东西求得到我们呢？那这个咱们得给大家说一下。咱们往期的视频也经常给大家说老鹰有求于熊猫。也有很多网友说不可能，老鹰有什么好求你的？还有一些亲美呢就说咱们妄自尊大，这也是不客观的。老鹰它再强大，它确实在很多地方就得求着熊猫，没有熊猫不行。咱们举几个例子，比如说美债，美债关系到老鹰的霸权。整个蓝星只有熊猫有足够的能力，有足够的体量，能够承接消化老鹰的美债。如果熊猫抛弃美债了，这会给老鹰造成灾难性的后果。所以在这方面，老鹰是需要熊猫的。那很多网友就说了，那既然这样，咱们不陪他玩了不就行了吗？让他自己崩溃，这个是不对的。咱们说了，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。熊猫这些年的发展也是得益于现有的国际秩序。熊猫已经深度的嵌入了现有的国际秩序中了。如果说美元霸权崩溃了，老鹰崩溃了，总体来说，那在蓝星混沌、蓝星大乱，而新的国际秩序尚未建立的情况下，那对于正在上升期的我们来说，这是极为不利的。也就是说，现在熊猫和老鹰是同处于一个屋檐下，虽然说这个秩序、这个规则是老鹰定的，但是熊猫也是这其中的一部分。所以大盘崩了，大家都得玩完。这就是为什么老鹰和熊猫长期的拉锯，就看谁先低头。我们可以清楚的看到，这次老鹰先低头了，双方都在赌都知道我不行，你也不行，咱们都是一条船上的人，就看谁先低头，就看谁有没有这个决心了。那么最终的结果咱们也看到了，是老鹰低头了，是他们来请我们，是他们让步了。那至于为什么让步，看俄乌战争、巴以冲突、非洲，那这些地方不断的给老鹰加码，老鹰身上的负担越来越重，再这么熬下去没多大意义了。那么除了美债之外，还有就是科技战。科技这个东西它既需要技术，更需要市场，你得有消费有市场，才能够推动技术进步。所以老鹰这个脱钩就是个伪命题。现有的科技你能封得住吗？人类历史上从来没有说有任何一项科技你能够垄断的，不存在。那现在一样，你这个芯片你再高端，你再封锁，你能封得住时间吗？迟早都会赶上来的，这都是现有的科技成果。世界不是密不透风的，不是说你想封就封的，封不住的。所以科技战压根儿，也就是老鹰内部拿出来炒作的话题，老鹰自己心里也清楚，根本就封不住。包括现在华为手机，包括咱们在芯片领域的突破在人工智能方面的突破，已经证明了你封不住。那既然封不住，这么搞对抗其实没有多大意义，对双方都没有好处，还不如双方握手，共同为蓝星建立一个相关领域的准则，二者共治天下。在局部在这方面是可以的。咱们说了美债、科技战，那美债是美元霸权，科技是生产力，还有老鹰现在国内严重的通货膨胀问题。如果没有熊猫的廉价商品，老鹰内部的通货膨胀问题很难抑制，这也需要熊猫的帮助。那还有一个就是国际秩序。俄乌战争是毛熊对老鹰国际统治秩序的公开挑战，然后非洲也乱成一锅粥，高加索冲突、巴以冲突，这些战争不同于以往。过去无论是海湾战争，还是伊拉克战争，还是利比亚战争，还是阿富汗战争，这些都是鹰派主动发起的战争，对挑战老鹰国际秩序的人实施降维打击。最近从俄乌战争开始，这一系列的战争对于鹰派来说那都是被动的战争，是需要他被动接受的。那这种战争就不在鹰派的掌握之中，会时时刻刻威胁着美国的统治霸权，也在时时刻刻挑战着国际秩序。咱们刚才说了，熊猫也是得益于现有的国际秩序才造就了这几十年的高速发展。同样，熊猫已经深深地嵌入到这个整个国际体系当中了。那旧的国际体系迅速崩溃，对于熊猫来说并不是好事。这就好像王朝迭代一样，明朝灭亡，后金他也不希望天下大乱，他也需要整个社会秩序平稳的过渡过来，而不是旧的秩序轰然倒塌，这不利于他接盘。同样的道理，清末列强瓜分中国，但是他们也不希望清朝一夜之间彻底瓦解。那慈禧太后她也威胁洋人，说你把我杀了吧，清王朝灭亡了，你们统治得了中，你看这个东西老妖婆都懂。所以说那现有这么多场战争，我们看到熊猫站出来，并不是说在不停的拱火，或者说迫切的希望这些战争无限的扩大。你按正常逻辑来说，
别的地方打得越热闹，那咱们这个瓜吃的就越香。但并不是这样，咱们也清楚的看到，每当某一区域的战争处于失控状态的边缘的时候，熊猫就会站出来促和、降温，就是说这个战争的烈度要控制，这并不矛盾。你别把大火烧得太大了，你在屋檐底下搞个小篝火就行了，但是你不能一下子把这整个屋子全烧了呀，咱们还在屋子里住着呢。所以说，在现有的各地战争中，老鹰也需要熊猫来平衡。你看现在俄乌战场，熊猫给老鹰提供了2000辆越野车，小意思，对不对？你别把我搞急了，你老鹰把我搞急了，你信不信今天晚上就给毛熊发顺风？明天早上起来，2000万枚炮弹到货，你再把我惹急了，我明天晚上再给毛熊加一个闪送，2000辆坦克到货。同样的道理，巴以也一样，非洲也一样。咱们现在在中东的军舰是越来越多了，所以说啊，对于老鹰来说，不求你熊猫啊给我拉把手，但求你别火上浇油。你站在一边不说话，那就是对我最大的帮助。所以说啊，咱们只是给大家举个例子，那这就是熊猫和老鹰之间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藕断丝连，谁也离不开谁，双方互有所需的关系。同样的道理，我们和毛熊、和小伊、和沙特、和欧洲、和南美等等等等，其实都是一样的道理，这才是真正的国际关系。